嘿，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聊一个大家可能都觉得很平常，但其实藏着大学问的问题，就是打呼。你想想看哦，如果我跟你说那个响亮的呼声，可能不只是吵而已，它其实是一个很严重的健康警报，你会不会觉得有点惊讶？这句话是不是听起来超熟悉的？可能很多人都听过，搞不好你也对你旁边的人这样抱怨过。我们通常就是笑一笑，好像没什么大不了。但问题就来了，那种可以把整栋楼吵醒的呼声，真的代表这个人睡得很沉，睡得很安稳吗？答案是我完全不是这么一回事。事实上啊，特别是对长辈来说，这种打呼声根本就是一个超大的红色警示灯。它不是代表你睡得很熟，反而是你身体在挣扎求救的讯号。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深入了解一下这个问题背后真正的凶手，其实叫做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英文简称 OSA。所以，到底一个有 OSA 的人睡着之后，身体里发生了什么事？OK，你想象一下，我们的呼吸道就是把空气送到肺部的那个管子，它就像一根软软的吸管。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呢，睡觉的时候，喉咙的肌肉会变得太放松，结果这一根吸管就塌掉了，被往后倒的舌头啦，旁边的肉给整个堵住。那这整个过程最可怕的地方就是它会一直循环。你看哦，首先呼吸道堵住了，再来呼吸就停了，接着你血液里的氧气浓度就会瞬间往下掉。这时候你的大脑会感觉到哇危险了，然后就会把你叫醒一下下，让你噗的一声大口吸气。所以你听到的那个超大声的呼声或喘气声，其实就是身体为了活下去，拼了命做出来的紧急反应。而且哦，这不是发生一次就没事了。这个有关生死的循环，一个晚上可以发生几十次，严重的甚至超过100次。所以这边的重点是，这已经不是睡不好这么简单了，而是你的身体每个晚上都在经历几百次的窒息跟惊醒。你想想看，这对身体是多么大的压力啊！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个问题是怎么样变成一个巨大的威胁。虽然它对任何人都不好，但对长辈来说真的是特别危险，因为他们的身体已经没有太多本钱可以去应付这种夜复一夜的战斗了。这其中最关键的危险就是对心血管系统的冲击。你想哦，每一次呼吸终止，你的身体就进入了紧急状态。压力荷尔蒙会大量分泌，让你的血压飙高，心跳加速。这可不是几秒钟的事，而是一整个晚上，一晚接着一晚，持续不断的在攻击你的身体。我们来看看这张图表，后果就非常清楚了。你看这些数字，对于有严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来说，得到高血压、心肌梗塞或中风的风险是健康的人的好几倍。真的，很多在睡梦中猝死的案例背后都跟这个病有关系，这真的很令人难过。所以这边最重要的 take away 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伤害是全身性的，它不只是影响睡眠而已，它根本就是一场对你心脏和大脑的夜间攻击。你想，持续的缺氧会伤害脑细胞，让记忆力退化得更快，它会搞乱你的新陈代谢，让糖尿病更难控制。还有，因为你从来没有真正休息到，白天当然会累到不行，这样不管是跌倒还是发生意外的风险，都会大大增加。好的，听到这里，你可能心里在想，那我怎么知道自己或是我的家人有没有这个问题啊？好消息是，其实有一些很明显的迹象，我们可以来观察。首先，注意听那个呼声，它不只是大声而已，重点是不规律。有没有那种呼声突然停掉，然后过几秒钟又突然噗一声大口喘气的状况？
再来，白天是不是常常觉得很累，累到看个书、看个电视就睡着了？还有早上起床的时候，如果觉得口很干、喉咙很痛或是头痛，这些都是很典型的症状，甚至连晚上一直起来上厕所都可能是一个警讯哦。好的，所以你可能发现，好像有几个症状蛮符合的。那下一步该怎么办？我们就来谈谈可以怎么改善和治疗。其实，一些简单的生活习惯改变就可以带来帮助。比方说，减重可以减少脖子周围的脂肪，减轻呼吸道的压力。还有，试着侧睡，不要正躺，这样有助于防止舌头堵住呼吸道。另外，避免喝酒跟吃安眠药也非常重要，因为这些东西会让喉咙肌肉更放松，反而让问题变得更严重。不过，我要强调一下哦，虽然这些方法有帮助，但它们绝对不能取代专业的医疗评估。所以，最关键的一点就是，如果你怀疑自己有这个问题，拜托你一定要去看医生。没错，你伴侣的观察是一个很强烈的指标，但要真正确认，还是得靠临床诊断才行。这通常需要在医院或睡眠中心做一个整晚的睡眠检查，他们会监测你的呼吸、血氧、脑波等等，才能完整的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那对于那些被诊断是重度到重度的患者，其实有一种非常有效，甚至可以说是救命的治疗方式，它叫做阳压呼吸器，也就是我们常听到的 CPAP。你不要被呼吸器这个名字吓到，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很安静的小风扇，它会透过一个面罩送出持续温和的气压，就像一个空气支架一样，把你的呼吸道整晚都撑开。它就是从物理上直接防止呼吸道塌陷，这样一来，你就可以正常安全的呼吸，当然也就能好好睡觉了。你看，从怀疑到诊断，再到有效的治疗，这是一条非常清楚而且能确实保障健康的路。所以，让我们再回到一开始讲的那个关于打呼像火车的抱怨，现在听起来是不是感觉不一样了？它不只是唠叨，它其实是一个充满关爱的警报。去听听它，认真对待它，很可能就是保护你的心脏，保护你的大脑，甚至是拯救你生命的第一步。今天晚上您会注意听些什么呢？